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来到翻越红墙，欢迎张先生，张先生好。杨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又到了大家期待的时刻，我们上个星期讲的是李作鹏，他的一个这个回忆录，在9月12号这一天他做了什么？然后呢，从这个张先生的讲述当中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其实他并不是像之后说的，他们是有预谋的这样的一场行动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请张先生来跟我们讲讲吴法宪，因为吴法宪好像是对这个在9月12号的时候，他介入相对来说比较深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们说吴法宪这本回忆录啊，应该是有它的特点。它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就是挑一些他想说的，然后有一些呢故意隐瞒了。那这个我们还能做出判断吗？可以，因为我们可以从这个吴法宪、李作鹏、邱会作来看，他们这3个人的回忆录，我们交叉比对，我们知道吴法宪给我们隐瞒了什么。9月12号我们说了，这个李作鹏在家什么看幻灯片啊，准备休息啊，然后还逛颐和园嘛，好像是。下午逛颐和园嘛，然后周恩来来电话就说，哎，上海关机场如何。对，记录了4点。吴法宪呢？吴法宪那天也很忙。吴法宪忙什么呢？就是在文革之后，每一个地方都很乱，就是派系斗争很厉害。所以呢，吴法宪那天就跟一些分管的相应业务的副司令，副政委就跟底下的一些单位的负责人谈话，解决他们的派系问题。到了晚上，他还在跟空政文工团的几个干部在谈话。这个时候呢，周恩来也打电话给他。那个时候呢，他说大概晚上9点多钟。然后周恩来说有没有一架飞机到上海关去了？吴法宪说没有啊。周恩来就加了一句，这吴法宪的回忆啊，到底有没有？吴法宪这个时候还很坚决说没有。他这个电话是先打给李作鹏的，还是先打给吴法宪？从时间上我们很难比对，几乎是同时。但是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个很简单的问题？有一架飞机去了上海关，而吴法宪不知道。不是，周恩来怎么知道了？不是，吴法宪他作为头来说，不是每一架飞机飞到哪里他都要管吧？那不一样。周恩来问的这个是空34师，就专机师的飞机。这个飞机给领导人的飞机。这个飞机从制度上，吴法宪必须要知道。北空的飞机，无论是这个战斗机，还是说中央首长的专机，每派出去，吴法宪必须要知道。你开玩笑，你在北京军区发生起飞个飞机，你不知道？那他是领导的飞机，那我可以理解。你曾经中国空军史上曾经发生过一架，当时民航跟空军还在一起嘛，一架大型民航客机差点撞到中南海，这是另外一桩悬案。因为我认识一个人，他间接跟这个事情有关。这不就是中国的911吗？不是，他是差不多，因为开飞机那个是个机械师，他目的是撞中南海，但是他没有像拉登那帮人一样，就是学过开飞机，专门精准的去练习如何撞击目标，所以他撞到离北京200公里以外的一个地方，这是一直隐藏到现在，在公开史料当中没有讲的一个事情。以后讲。挖材料不容易，我想想办法吧。好。然后这个吴法宪接到周恩来电话之后，那我们从这个描述里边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点。周恩来怎么知道飞机走了？对啊。周恩来怎么知道飞机在上海关？所以吴法宪说没有，周恩来说到底有没有？就说明吴法宪说没有的时候，周恩来已经知道有飞机飞到上海关去了。那就下面给他报告的呗，或者上海关给他报告的。你凭什么可以直接报到周恩来那里去？也是。国务院总理啊。对，连李作鹏都不知道。没有人知道。你看，所以913事件里面有很多非常隐秘的一些细节。你如果去认真的，你就按一个逻辑思维去想的话，你看连吴法宪都不知道。对啊，难道周恩来怎么知道的？对啊，这个吴法宪说真的没有。周恩来说还是要查一查。那吴法宪说好，那这个就是他停止了跟这些什么空政文工团的人谈话，打电话到这个打电话到这个西郊机场。西郊机场就是空34师的所在地。谁接电话呢？当时的师长叫石念堂，时间的时。石念堂，他问石念堂，他说有没有一架飞机掉到上海关去了？石念堂有啊。吴法宪当时就傻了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对，这谁掉的？那个石念堂说胡平掉的。
胡平是谁呢？胡平是当时中国空军的副参谋长。胡平这个人不简单啊，他是这个34师的前师长，他当时当了空军的副参谋长，他还兼了这个34师的党委书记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权力很大呗。人位置很重要。而胡平呢，是当时中国共产党在刚刚建立政权1950年代的时候，是从这个军队里边的干部，就是当时没有空军嘛，从陆军里边挑选了一些认为这个有文化的人去学开飞机。哦，胡平有文化，什么文化呢？高小文化。知道什么叫高小吗？高级小学，就是5年级为之高级小学，对，就是高年级的小学的高年级。对，所以胡平他们就是在抗战的时候参加了这个中共的军队，15岁参加中共军队，然后到这个中共准备建立政权之初，就1950年49年11月1号建立嘛，但是那个时候还是刚刚拿下了这个中国北方领土，南方还有很多是国民党掌握的吧。到了1950年才整个局面稳定下来，然后这帮人就送去开飞机，学开飞机，去哪里学？去苏联学。石念堂就不一样，石念堂比他这个资历要浅，但是实际上他学开飞机的时间比他要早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胡平是属于山东的部队，石念堂是属于东北的部队。东北的部队就俘虏了一批这个日本人的这个飞行员，然后这些日本人的飞行员就教他们开飞机。然后这帮人呢，在一起到苏联去学习开飞机，所以胡平是毛泽东生平坐的第一次飞机，机长就是胡平，就他是给这些中央领导人很多人都开过专机的。当时位置是空军副参谋长兼这个34师的党委书记。那他也不应该因为这个位置有这样的权利，调了一台飞机就不报告啊。那这里面有个罗生门，就是我们等一下会讲到。然后吴法宪说：“那胡平在哪里？”石念堂说在西郊机场啊，他说你让他听电话。然后吴法宪问胡平是不是调了个3叉戟去山海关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这是吴法宪的回忆啊，他跟胡平的说法是不一样的啊。然后胡平说他说这是一个改装后的一个试飞，所以没告诉你。因为我们说了嘛，这个3叉戟是巴基斯坦从英国买来之后再转卖给中国嘛。是。那后来他要改装，因为它本身是个民航客机，改装成专机。那所以呢，这个试飞，按空军内部的规则，试飞是不需要报告的。但是问题是，吴法宪自己回忆录里边说啊，他马上问胡平说，试飞为什么不飞别的机场，一定要飞山海关机场？胡平就没吭声，就没有回答他。然后他说让飞机马上回来，然后胡平说好。吴法宪这回忆录里边有一个时间差啊，他打电话给胡平，以上那段放下电话之前，他跟胡平说让飞机马上飞回来。因为他知道周恩来找这架飞机嘛。吴法宪回忆录里说5分钟之后，胡平打给他，说飞机发动机故障，暂时不能回来。吴法宪说修好马上飞回来。胡平说好。然后吴法宪说我马上拿起电话打给周恩来，向周恩来报告。那你这里面是不是有一些不合理的地方？开始说没有飞机飞到山海关，后来你找到了石念堂，找到了胡平，说有。那胡平给你解释了为什么没向你报告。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应该拿起电话告诉周恩来，找到飞机了，确实有，因为什么飞过去了？这5分钟你干什么了？这是中间这5分钟他应该报告周恩来，这是严重的不合理，因为你应该第一时间报告周恩来，但是为什么隔了5分钟你没有报周恩来，然后胡平再打电话跟你说那个飞机发动机故障，然后吴法宪说修好马上回来。那他在等这个胡平说已经飞回来了，所以他们2个之间是有罗生门的。这2个人都是活到了打倒四人帮，然后这个所谓的林彪江青反革命集团的审判之后，都从监狱里面释放出来了。但是他们在回忆这段时候是有严重的这个没有办法对上一些细节。那您的判断这里是出了什么问题？这2个人一定有个人有问题啊，一定有人说谎，一定有人在说谎嘛。就是你为什么胡平跟你说了飞机的下落，你没有马上报告周恩来，而这5分钟你在干什么？这5分钟吴法宪在干什么？这就很可疑了嘛。这是吴法宪自己说的啊。胡平第2个电话打过来说发动机故障等等等等一堆，
他在告诉周恩来，然后周恩来说呢，就告诉吴法宪说，叶群刚给我打电话，说林副主席想动一下，就是想离开这个北戴河，想动一下。他说我认为叶航不安全，所以你如果等一下叶群找你的话呢，你告诉叶群说不移动。你看这个时候，林彪动不动，在周恩来这里已经有决策了。我们大家记得这个细节啊。按吴法宪的回忆以及后来中共党史正史里面所记载，周恩来是告诉了吴法宪，叶群找你要飞机，你说不能飞。这就很不符合逻辑的一幅图画展现在我们面前。这个飞机在吴法宪不知情情况下调到了山海关，谁调的？谁调的？对，谁让这个飞机？如果按胡平说的，就是改装之后的试飞，当天晚上不会发生林彪跟叶群、林立果上飞机。这个飞机调到山海关就是给林彪用的。对呀，逻辑是这样的呀。但是林彪不知道啊。因为那天晚上的细节是等以后我们讲到9月3的一些当事人回忆录，林彪当天晚上是吃了安眠药已经睡觉了。他如果有预谋要逃跑、要叛逃，他会不会吃安眠药睡觉？对，当然不会。他是被工作人员架着上了车，被工作人员架着上了飞机。那就问题来了，谁把飞机调到山海关？林立果。好，这个等一下我们会讲到吴法宪跟这个胡平两个人的回忆。然后这个周恩来就给吴法宪交代说，叶群找你要飞机呢，你就说没有，不能起飞，叶航不安全。真的，他放下周恩来电话，然后叶群来电话了，说这个副主席想动一下，你派那个一个飞机过来，然后呢，你最好也能来，你让胡平过来。你看叶群在这里说，他不但要飞机，还要吴法宪，他要吴法宪，要胡平。这个时候叶群应该是知道当天晚上要飞了。我们先不说他飞哪里啊，当天晚上要飞，当天晚上要动的。然后他希望吴法宪跟胡平一起去。他为什么希望他们两个都去呢？这就是后面为什么叶群要让吴法宪跟胡平去，以及后来抓到了林立果的所谓的小舰队一些核心人员，根据他们的交代呢，说有个计划，准备南逃广州。中共党史要解释一个事情，林彪的飞机从上海关机场起飞之后，是先往南飞的。所以先要想飞广州的，先往南飞，往南飞可能去几个地方，也可能回北京啊。对啊，对啊。所以当时周恩来很紧张，就飞机如果飞回来怎么办？周恩来为什么紧张？对啊，飞回来不是正好吗？然后飞机就向南，然后改向西。上集你不是说他就其实是往西北走吗？开始向南嘛，后来是往西嘛，从往西再往北嘛。那如果是按照他，比如说预谋好了要去叛逃到苏联，上飞机应该往西北飞啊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对。他为什么想往南飞？然后为什么要向西飞？他如果是向南飞，觉得不对，北京回不去，广州降不了，应该掉头啊，向北飞，对不对？那往西他是想去哪里？不知道。所以这个飞机的轨迹，很多人的回忆就是这些人回忆是什么呢？就是他看的那个雷达的屏幕，吴法宪呢就把这个向南飞这段给抹了啊，就飞机起飞之后开始向西飞，然后向北飞，然后消失在这个国境线以外。他如果是想叛逃到苏联，直接向北飞就好了。为什么要向西飞？说明这个飞机在空中有一段时间，开飞机的人是不是在犹豫，或者是收到了不同的命令？对，收到了不同的命令，然后这个飞机所以一会儿南，一会儿西，一会儿北，在犹豫。对，好，那吴法宪跟叶群说，他说：“哎呀，这个胡平驾驶技术不好啊。”因为胡平开始原来飞的是那种螺旋桨飞机嘛，他们第一批飞行员嘛。他没驾驶的机型不一样。对，因为那个3叉戟是4引擎的喷气式飞机。所以他说还是让这个石念堂去吧。石念堂是空34师的师长。然后叶群说：“哎呀，石念堂不熟，
还是叫胡平来吧。那吴法宪说，胡平当时在住院呢。胡平当时呢，他的肾怀疑是肾癌，然后他后来证明不是，就是肾是出了问题，后来就做手术摘除了一个肾。他当时呢还在住院，然后那个叶群说，哎，也不是什么大病，就让他来吧。哎，刚才不是还是让胡平接电话，他不是在西郊机场吗？吴法宪让胡平接电话吗？叶群没有，吴法宪没有跟叶群跟胡平同时通话吗？不是，那他不是在住院吗？他从医院到了这个西郊机场。哦，所以这也是一个很值得推敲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当天晚上你在住院，你为什么就在那个时候你又到西郊机场？对啊，他说他在嘛。然后吴法宪就把这个事情在报告周来说，他说我到西郊机场去现场去看一下。然后吴法宪周恩来同意，吴法宪带着警卫员带着秘书就到西郊机场。吴法宪自己回忆啊，他说一到西郊机场呢，就看到胡平正在跟这个空34师的参谋长这两个人在聊天。然后，这个吴法宪一到之后呢，那个参谋长要走了，因为级别不够嘛。你这个师的参谋长，吴法宪是空军司令，胡平是空军的副参谋长。然后吴法宪就问这个胡平说：“调飞机为什么不告诉我？”胡平说：“就是训练啊，就是检修飞机嘛，测试啊。”然后吴法宪说：“那赶快让飞机回来。”吴法宪当时在西郊机场，为了确定这架飞机会回来，直接把电话打给了潘金衍。潘金衍就是913事件开飞机那位。知道。他为什么能够找到潘金衍呢？当时这个飞机到了这个山海关机场啊，整个机组人员都在山海关机场休息，在待命。吴法宪直接找到了潘金衍，说对伟大领袖要忠诚。这吴法宪自己说的啊，你无论如何要把飞机飞回来。吴法宪说，潘金衍满口答应。潘金衍说：“你放心，我肯定会回来。”以后我们讲到了潘金衍这一段，因为潘金衍是机长嘛，还有个副机长没走。副机长他在整个山海关，从飞机到这个他看着飞机起飞，整个这个回忆，以后我们会讲这一段。潘金衍在山海关机场接了很多神秘电话。那有没有一个其中是吴法宪所说的这个呢？我们从时间线来看呢，吴法宪讲的是非常有问题的啊。吴法宪说他打给潘金衍，跟潘金衍说你必须马上回来。那潘金衍满口答应，然后吴法宪讲了什么要忠于伟大领袖什么之类的话。然后吴法宪他说他放下电话打给周恩来，说我已经让潘金衍就把飞机开回来了。你要注意这个时间是很短的。他放下潘金衍电话就打给周恩来，周恩来跟他说飞机已经起飞了。啊？飞机已经强行起飞了。那他怎么打给潘金衍的？对了，这里边就是你看吴法宪的回忆录里边，他隐瞒了很多东西。这个时间的顺序是什么？我相信他有可能打给潘金衍，但是他最起码打给潘金衍之后，潘金衍从接完吴法宪这个电话到上飞机开飞机，相当长一段时间。对，起码得有10分钟吧。不止，以后我们会讲到那个副机长的回忆录，就这一段到底是什么。但是肯定绝对不是他放下电话，然后拿起周恩来的电话，然后周恩来电话告诉他飞机已经强行起飞了。这肯定不对啊，对不对？吴法宪一定是有事情隐瞒。那我们再说胡平后来他也有这一段回忆录，因为吴法宪说胡平调飞机没有告诉他，这是违反制度的。而胡平的回忆录他自己说，他说第一谁调飞机的？林立果调的。你看我猜对了，对不对？我猜对了。对，聪明人。中央专案组应该找你去。不是林立果为什么能有权利调飞机呢？好，这就是这个胡平有个解释，就是为什么林立果有权调飞机。他说当时吴法宪交代他说，这个副主席呢最近有很多活动，因为为了方便保密呢，凡是林彪的飞机要出任务，一律说训练。你看，这是胡平说的啊，是吴法宪交代他，林彪的飞机出任务，不要就你中央首长的飞机，比如说这个周恩来要飞武汉，它都有个程序的，就是比如说国务院通知空军要报到这个，对，有一个流程，
报到这个参谋部，说这个飞机如何啊。吴法宪说不利保密。你要知道啊，这个时候庐山会议已经开完了，毛泽东正在南巡了，已经风声鹤唳了。哎，吴法宪这个时候他为什么要交代胡平要按这个原则做？吴法宪是被这个钦定为反革命集团的骨干分子，胡平后来是属于讲了错话、办了错事，有严重错误，后来是连这个都推翻了，没有，就是按离休干部退休，所以从中共对这2个人的态度来看，好像中共的官方是比较相信胡平的话，因为是吴法宪吩咐的嘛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吴法宪在第一个时间打电话给山海关的时候，或者是西郊机场，对的，那他就是那个时候那边说是因为检修飞走的，那他这个时候没有反应吗？这不是他交代的，如果是林副主席的飞机，如果胡平讲的是真话的话，就是吴法宪讲的假话。对，他吩咐了胡平，林副主席的飞机要动，你不用告诉我，对，就是检修就好了，你就按训练来报。第二，如果这个叶群或者林立友跟你说要调飞机的话，你就安排就好了。所以您会相信谁的？我相信胡平的。因为你知道胡平他并不是跟林彪有很密切关系的人，他没有什么理由去造这个假，是吗？这个空30、40这个专机师一定是由中国的最高领导人直接控制的。那吴法宪为什么要说谎？那就是这里边他摘不清的责任嘛。你知道，囚徒心理到那个时候大家都想撇干净，但是你从吴法宪那个回忆录里边，他讲了很多假话，或者说他隐瞒了一些很关键的细节，就我们从这个时间段来分析，好，胡平后来有个回忆录，他说他当时他们几个都在西郊机场嘛，飞机将近起飞了，谁来了呢？杨德忠来了。杨德忠是中央警卫团的副团长，也是老特工啊，就他是仅次于汪东兴的这样一个角色。但是杨德忠是谁的人呢？是周恩来的人。后来在文革之后，当了很长时间的中央警卫局的局长。胡平一看杨德忠，胡平在回忆录里边说，他说他知道出大事了。为什么出大事呢？他说他看见杨德忠的腰里别着手枪。你知道杨德忠是在中共党内算是，他虽然是他的头衔是中央警卫团副团长，但是他们是正军级待遇的。所以一个正军级的高层将领，平时是不会带枪的。而杨德忠他那天他看见他腰里别着枪，因为军人都很敏感嘛。是当然。你一看你腰里鼓这个东西出来，那一定是带着武器来的嘛。胡平说出事了。你看胡平的回忆录里边，他从这个角度，他才知道出事了。那是不是我们可以很合理的相信，吴法宪真是有告诉他，林副主席要飞机你就调，你就按训练调。所以我相信吴法宪问他说，胡平说你说的啊，所以我就调了。你说飞回来好啊，好。他打电话给山海关机场，让飞机回来。他后来又告诉吴法宪说，发动机坏了。谁说的？是不是我们很合理的应该，如果这段是真的话，说发动机有故障的人一定是潘景衍。对，当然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看潘景衍是很深度的参与了这件事。第一，他知道他去干什么；第二，他知道什么时候他干什么；第三，他要排除一切障碍，让这个计划能够执行。所以当胡平问他你在那干什么，赶快回来，他说不行，发动机坏了，就是他不能回来。他必须要让林彪上飞机。他如果要让林彪上飞机，最大的可能性是林立果告诉他准备好，今天晚上要飞，对不对？如果是的话，那潘景衍是不是让机组人员要抓紧休息待命？对不对？因为我知道今天半夜要飞了，说赶快睡觉，2点、12点之前起床，因为你要准备飞机啊。从后来飞机强行起飞来看，机组人员大部分没收到通知，潘景衍一个人去了，也就是说这个是不在潘景衍的计划之内。对，这些人都不包括在其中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再看
这个北戴河那边，林立果当天坐这个三叉戟到了北戴河，然后到了山海关，然后去北戴河。当天晚上不是那个张清林跟林豆豆订婚嘛，然后跟林彪什么合影啊，照相，一家人这个其乐融融，然后林彪就吃完饭要睡觉去了嘛。然后半夜，按照林豆豆的回忆，林立果才去他房间跟他谈，谈了很多什么呢？这就是毛泽东怎么坏啊，可能要对我们下手啊。然后这个林豆豆当时是周恩来埋在林彪身边的一个眼线嘛。你看这个时候林豆豆没有打电话告诉周恩来林彪跑啊，只是半夜突然乱起来了。然后大家才急急忙忙收拾东西走。林豆豆在打电话，通过中央警卫团的一个大队长，叫什么？姓姜的一个大队长，然后再告诉北京说不好，叶群要这个挟持林彪要跑，然后北京再告诉他说你跟他一起上飞机。我们且不说这个为什么北京让林豆豆一块上飞机，一锅端呢？对啊，就是效果是一锅端嘛。如果他上的话，对。但是问题是，就是说我们是不是可以肯定，从中共的党史的正史，我们也可以肯定，在他们张清林跟林豆豆订婚这一刻，他们是没打算走的，对不对？那这里面就产生一个问题：是什么因素导致林立果突然认为很危险，今天晚上不走，天亮就完了，所以才临时把林彪从床上抓起来。然后再强行上车，上飞机嘛，对不对？你从时间序来说，应该是这样嘛。那也就是林立果一手操办了这一次。林立果是个年轻人，他缺乏经验，谁在用什么样的方式，不断的把这个危险的信号传给他？你赶快动，赶快跑，不跑的话出事了。谁呀？对呀，所以这是一个千古之谜啊。林立果已经死了。他当天晚上就是我们讲这个跟大家讲这个逻辑关系，就是当天晚上当天下午林立果到了山海关，他们没打算跑。当天晚上他们其乐融融的家庭聚会没打算跑。对，一定是有一个特别突发的、紧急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胡平这个让潘金莲的这个飞机修好回来，潘金莲知道这个飞机没问题。而且这个时候潘金莲是知道他要走，他一定要飞，而这时候林立果可能还没有接到那个紧急的事情。对，第一，潘金莲告诉胡平说发动机故障，所以回不来。这意思就是今天晚上绝对不能回来，因为回来就飞不了了嘛。对，所以潘金莲是第二计划的一环。所有人都去睡觉了，机组人员，潘金莲没睡。潘金莲一直在机场值班室接了几个电话，是不是潘金莲知道随时就要飞？他接了什么电话？不知道，千古之谜。不是，那这个像这里面有没有吴法宪那个电话？不知道。什么接线员什么的，他们也能知道吧？也能查到吧？一定知道，一定有。只不过说不说而已。我不相信这些有关的文字资料还存在在这个史上，比如说电话记录，已经全部应该是销毁了。所以这一段是千古之谜。潘金莲在这个事情当中到底扮演什么角色？因为你像胡平这种人，他们都有回忆录嘛。那胡平就是说我当天我按照吴法宪的指示，反正林副主席说要飞机，我就给他调了。调了之后呢，吴法宪跟我说飞机要赶快回来，那我就赶快通知这个潘金莲回来。这是潘金莲说这个发动机有故障，那我就又告诉吴法宪了。然后吴法宪就到了西郊机场，他这个时候跟胡平在一起了。吴法宪在打电话给潘金莲说要忠于伟大领袖，你必须飞回来。这个飞机飞回来跟忠于伟大领袖有什么关系？那时候都要喊口号嘛。不对啊，你不飞回来就是不忠于伟大领袖，这是个性质很严重的问题。你不飞回来的话，这里面就有问题了。什么问题呢？就是叶群要飞机，周恩来不给飞机。吴法宪知道问题大了。吴法宪到底知道多少东西？这里面是个巨大的问号。好，杨德忠到了这个西郊机场，这个按胡平的回忆，他看见杨德忠腰里别着枪，他知道出事了。而吴法宪看到杨德忠呢，吴法宪知道周恩来已经不相信他了。然后根据吴法宪的回忆啊，我们先讲他这个原文的回忆。吴法宪说，然后杨德忠在机场呢，他们就一直用这个对话机呼叫潘金莲，
潘金莲从头至尾都没有回应过，机直开着的，没有回应。就是你很确定潘金莲是听到地面对他的呼叫的。那我们要问，除了吴法宪对他呼叫，地面还有人对他呼叫吗？有吧？应该有吧？因为他一直在执行一个任务，这就是解释飞机为什么向南，再向西，再向北。这个混乱的航向是飞机上的林彪说去广州，然后媒体说广州不行了，广州已经设下重兵埋伏了啊，不行，那我们就去往西飞去哪里？我实在猜不透去哪里，去新疆，不行，新疆有伏兵，那我们只好跑了。这个过程是非常的诡异，所以整个9·13事件呢，我们试图从这些人的回忆录里边理清楚他当天晚上发生了什么事情。这里面有很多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这几个人知不知情？看起来他们是不知情，不然李作鹏不会吃安眠药睡觉，不然邱会作不会被这个公务员给叫醒，因为他们身边都有公务员嘛，他们身边有警卫员、炊事员、公务员，公务员就是属于这个侍从一样的，对，把他叫醒，然后他再去。而吴法宪是从头到尾，晚上先跟这个什么空政文工团的这个干部谈话，然后一直他才处理这个事情。我们之前讲过了嘛，李作鹏是跟周恩来打完电话记录完之后，然后就睡觉去了。所以按照邱会作的回忆说，当李作鹏到达这个人民大会堂的时候，还是由这个警卫员扶着的，因为他吃安眠药还在晃。那所以这些我们认为是可信的。好，吴法宪这里，吴法宪说杨大中到了之后呢，他就一直在对这个潘金莲喊话，没有回答，直到这个飞机呢在雷达屏幕消失，然后吴法宪就一堆主动的动作。什么发布了禁飞令，然后派这个歼击机这个监视这个子爵号，多次说要把它打下来。打下来？对啊，吴法宪是主动提议，在这个飞机飞出国境之前要把它打下来。这个是党史里面也有描述的嘛，说周恩来去请示毛泽东嘛，毛泽东说什么天要下雨，娘要嫁人，有的去了嘛。那吴法宪就不断的跟周恩来提建议，说我们应该这样，我们应该那样，反正呢就是禁飞令，全国有任何飞机如果敢起飞的话，就坚决把它打下来。这后来啊，我看过一个邱会作的儿子的一个回忆，然后呢，黄永胜的儿子黄春光也有个回忆。黄永胜的儿子当时是个身份非常特别。他是北京空军紧急事件应对办公室的副主任，所以他整个当天晚上这个发生的事情啊，他不知道，但是呢，他所在的这个北空的部队知道，因为他们都有雷达嘛，所以有一个他说他当天晚上值班的天亮的时候，有一个交班参谋就问他，他出什么事了？他说出什么事了？他说有架飞机跑了，然后他就隐约感到出大事了，就回去找他爸爸，他爸爸不在。因为他爸已经在人民大会堂了嘛，后来第二天是邱会作的儿子打电话给他说出事了，然后呢，这个黄春光他自己回忆说，他说不就跑架飞机嘛，然后邱会作的儿子跟他这样说，林子起火了，树叶烧光了，林彪出事了，叶群出事了，他这个时候才恍然大悟。那到后来。就是他被释放之后，就是他碰到一个他们北空的一个高炮部队，北京空军是一直管到内蒙嘛，他们说当天晚上就在我们那个高炮部队的上空，那个飞机飞过去了。他说当时只要一个命令下来，我们几炮就能把它打下来，他飞得非常低。那个人还是说，我这辈子没见过这么大的飞机。就第一是子爵号确实很大，是4个引擎嘛，第二飞得非常低。他为什么飞这么低呢？哎，你看杨洋是聪明人吧？就是正常吗？对呀，不正常啊！他为什么飞？应该飞得高才安全呢？对不对？你看，这都是一些小人物他们的现场的回忆，他们是亲历者，他们没有造谣的动机，对，没有编造历史的动机，对。所以你看黄永胜的儿子，他这段回忆是无意中告诉我们说，那架飞机在快要飞越蒙古边境的时候是飞得很低的。是肉眼可见的，他就等着要打吗？
等着地面来打吗？希望地面来打吗？那坐在飞机上那位驾驶的人员，我当时我记得上2集张先生你说的时候，我当时就说了一句啊，他是就是赴死的呀，是吧？对啊，就现终啊。哎，这个叫我这是啊，难以理解这个，对不对？所以又不是为了什么高尚的理想，高尚当然高尚，保卫伟大领袖当然高尚。哦，好吧，对不对？那所以这个我们从这些细节，我们就可以知道那天晚上所发生的事情，绝不是我们现在所看到党史正史里面所描述的。对，有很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计划和背后的推手。好，那个吴法宪的回忆录里边呢，还有一些他自己刻意隐瞒的一些细节。那这些细节能不能让我们知道一些真相呢？今天节目时间差不多了，那我们下次节目再跟大家接着聊。是的，张先生现在逐渐把我们的翻越红墙说成了这个悬疑故事啊，这个大家都不是悬疑，我们通过这个回忆录的这个内容的对比，不是，我就说大家这个就是想继续听，但是呢要下回分解，好吗？时间的问题，对，没错，对，是的，这个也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翻越红墙啊，这个。应该说913的这件事情越来越扑朔迷离，然后呢，也希望通过张先生的讲述，让大家可以渐渐的厘清其中的一些，我们说之前的这个未解之谜。虽然有些谜可能是解不开啊，但是大家可以通过自己的逻辑和思考，然后来去想一下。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跟我们来进行互动和讨论。今天谢谢张先生，辛苦您，也谢谢大家收看我们的翻越红墙，记得下一期准时收看。